只要放下攻心，便能领会妙法。世事若有难。Yeah!
我没说错，猴子最是冥顽，倒也无妨。如今休想打开！ 当年在天上，我岂是那睁眼看的？哼，又是这乌鸦，毛脸毛眼，尖嘴缩腮，全长着命大。又是个哑巴，算了算了，正事要紧。这只老龟，我倒有几分交情。这黄眉老怪不同别个妖王。 花果山内的老猢狲特地没我来助你，生怕你中了他的算盘。他和我说，只要凑齐六根，便能救活大师兄。哼，我且信他一回。我先去叙叙旧，你去查看一番。
Yeah.